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ody， 今天我要给大家做一个开箱记录，是什么呢？对了，就是这台 Enfin 的磨豆机 Scotty T。这个就是传说中的钛合金刀盘啦，是一个开关键，然后呢，在它的背后有一个散热器，非常的强大。旁边呢是一些按键，可以设定不同的研磨时间。这是一个研磨的启动按钮，调整研磨度的滚轮，把刀盘附近的三个螺丝旋下来。然后呢，再把豆仓放上去，之后再把螺丝拧回去。就这样搞定啦，有没有觉得非常的简单？那我个人呢非常喜欢这个红色的小指针啊，它可以让我们非常清楚的看到具体的研磨刻度，然后旁边的这个滚轮呢啊，上下旋转就可以调整这个刀盘的研磨度了，非常的方便。现在我们可以看一下如何去设定这个研磨的时间，就是一个研磨量啊，这边有一个按键啊，有好多个按键，这是单杯的，这是双杯的啊。我可以先设定一下双杯键，因为我一般都是用双份萃取嘛，可以先长按这个双杯键 ，hold 住它五秒，等这个灯开始闪的时候呢，会发现这下面这个显示器啊，六数值开始跑动啊，它这个是个秒数，那我可以把它往上调，调到九秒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你发现它9后面还有一个小数点啊，我们可以再按一次这个双杯键，然后呢就会跑到这个小数点开始闪烁。那如果你想加的话也是可以加上去的，这个时候它是 9.4 秒，所以这个还是非常的精准的。然后呢，如果你确定了这是9.4秒的话，我们就可以退出，就可以保存这个设定了。那就直接再一次按这个按钮，就可以退出了。那它双杯这边写着 two cups， 双杯就是9.4秒的这个研磨时间。刚刚呀，发现这个手柄呢，它插不进去。所以呢用到了这个工具，就是它在包装里面有附带的一个这种螺丝可以起开的这个起子吧，然后你可以把它旋开，往那边旋，这个旋开，然后呢这个地方它是可以上下调整的，它刚掉下来了一点啊，可以把它旋开之后呢就可以进行微调，看到了吗，它降下来了，这个地方拉上去，然后你可以找到一个适合你的这个粉碗卡进去的这个位置呢，然后再把它锁好。好，然后接着呢我们可以试一下取粉，它就很顺利，它这个粉质出来的粉质很
哇，这个油脂还是很美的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萃取时间是在27秒，哇，非常好。这台研磨机呢，它的出厂设置呢，研磨度是在7，我把它调到了8，萃取的时间大概是在27秒左右，是真的还不错的这个研磨度，就不需要太费时间去调整了。然后它出来的粉质的状态也非常的好，萃取出来的浓缩呢，我刚才试了一下，哎，真的可以喝到一些就是很细腻的一些风味在里面。像刚刚我坐的这边呢，它就有一些焦糖味，但是之前我用的那种比较小台的磨豆机呢，它其实风味没有那么的强烈。那这款磨豆机它真的是萃取出来的这个咖啡的味道真的是很不一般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